汽车费油2招解决。如果说你的车子啊，以前开起来呢只需要3毛钱、2毛钱1公里，现在呢，对吧？这个8毛到1块都搂不住了。你看这个车子啊，这个拳头大的车子居然这么费油，这是为什么呢？今天我来告诉大家啊。但是方便的老铁，你给我点个小红心啊，它也不费什么事啊。我每天呢给大家传播这么实实在在的汽车知识，对不对？告诉大家如何去解决这个油耗高的问题，能帮你省下不少冤枉钱啊。学会了，你的车子呢也就不会再费油了啊。那方便老铁，你给我点一个；不方便，那就不用点了啊。如果说是我是会点一个的，对吧？天天学那个汽车知识，你不小红心都不点一下，你说得过去吗？换我是不好意思啊。好了，这个煽情的话就不多讲了啊，直接奔入主题，告诉大家如何去解决这个油耗高的问题啊。遇到汽车费油啊，你去了修理厂，首先第一个给你更换机油、更换火花塞、清洗全车油路、清洗节气门，顺带呢还把你这个刹车油以及这个防冻液啊全部给你更换了。W 呢花了几千个，但是问题呢却还是没有解决。老铁们记住了啊，你不用听他们的啊，不用听他们的。机油呢有固定的更换周期啊，以及这个火花塞，对吧？4年8万公里没到你就不用换啊。甚至说这个刹车油啊，对吧？至少是6万到8万公里再去更换啊，你不用听他们的，都是套路，你明白吗？都是套路啊，他就是为了赚你的 Q 啊，才给你换这换那。这些呢，你换了以后啊，这个油耗呢依然高，其实就是由于他们的不专业，忽略了什么？忽略了这个部件，看到没有，老铁们啊？这个呢叫做碳罐电磁阀，看到没有？它上面有2根管子，这个管子的作用是什么呢？碳罐电磁阀它主要就是吸附我们这个发动机舱里面的废气，然后呢吸附进去以后，通过这个管子再导回到这个发动机舱，从而呢进行2次利用啊，去降低我们的油耗。一旦它这里面的这个积碳增多或者说破损了以后，那么的废气呢就无法进行2次利用，我们的油耗呢自然也就上去了。那么这些废气无法进行利用呢，所以说它就散发出来啊，甚至还会导致我们这个发动机舱里面有这个浓厚的气油味。老铁们记住了，我们只需要去汽配城啊，花个10几个 W。把这个碳罐电磁阀给它更换掉，那么你车子费油的问题呢，自然而然的就能得到解决了，明白吗，老铁啊？关注我，到我主页，每天学习一个非常实在、实实在在又很干货又能省 Q 的汽车知识。